火警坠楼枪杀案，命案在景星大楼频传。当年烧肉粽坠楼事件就是在这，传出不少灵异事件。斑驳的外墙看起来气氛很不寻常，还被封为台北十大凶宅。顶楼有个土地公庙。对啊，土地公庙听说是早期啊的那个管委会设置的。是不是为了驱邪镇煞才在顶楼盖庙，不得而知。但据传过去有房客搭电梯按了楼层号码，却过而不停，直达顶楼，门一开却不见任何人影。是跟另外一个男房客一起要坐电梯到一楼，我们两个都是同时按一楼，但是电梯又无缘无故又自己到最顶楼，然后这次开门顶楼还是没有人。灵异传闻会这么多，或许就是从民国73年开始发生的时代大楼火警，一次夺走19条人命。短短两年，又发生烧肉粽坠楼事件。85年改名景星大楼，但意外还是接踵而来。34年以来，已经闹出24条人命。兄弟齐心，其利断金的。我不是在供销，就是不信邪。国片《角头二》剧组还特地到这拍摄，想还原烧肉粽意外，但没想到男演员却在事后表示疑似撞鬼，身体非常不舒服。传闻绘声绘影，也让这栋位处台北精华地段的大楼一直无法摆脱凶宅的阴影。记者陈建安、苏一欢，台北报道。